在很小的时候，我先讲一下我为什么要信主耶稣。我先講下我點解要信耶穌。在很小的時候，喺好細個嘅時候，有一段時間我很喜歡聽廣播。有一段時間我好中意聽廣播。那個時候呢，我就聽到了香港電台的福音廣播。我聽到香港電台嘅一段福音廣播。那個時候正是在上初中。嗰陣時我啱上初中，正是求知欲很強的時候。就係求知欲好特別強嘅時候。我總記得那個廣播裡總說一句話，就是好樹不能結壞果子。我講到福音裏邊嗰啲廣播裏邊講咗句説話，好樹唔可以結壞果子，壞樹不能結好果子。壞樹唔可以結好果子。這句話一直在我的心裡。呢句話一直盤旋喺我心裏邊。信仰也在我心裡埋下了種子。信仰亦都喺我心裏邊埋下咗種子。那個時候呢，我覺得宇宙是神秘的。我嗰個時候覺得宇宙十分神秘。我覺得各樣的自然規律都不會是巧合的。我覺得各種自然規律都唔會好巧合嘅。我覺得我們也不是一次所謂的偶然的宇宙大爆炸所產生的一堆所謂隨機的一些物質而已。我唔覺得呢個宇宙係隨機大爆炸嘅一啲污穢物質而已。小時候受到的教育總是宣傳人定勝天。小時候受到嘅宣傳都係人定勝天。真的是無知者無畏。真係嘅，無知者無畏。我自己雖然也是無知，我自己亦都知道係無知，但是至少在理性上我是相信一個超自然的神的存在。但係理性上我亦都相信一個超自然嘅人嘅造物主存在。那個時候甚至我會覺得不信神的人的腦子有問題。我亦都覺得嗰啲唔信神嘅人腦子裏邊一定有啲問題。但是我很長時間的認識僅僅是停留在此。但係我長期嘅認識僅停留喺呢度為止。在情感上，我從不主動接近神，不喜歡禱告。喺感情上面，我唔主動接近神，我亦都唔主動禱告。只是盲目的覺得自己一直都被神所眷顧，只覺得自己運氣好。只係覺得神經常眷顧我，我只不過係運氣比較好而已。現在想起來呢，而家諗起嚟呢，其實腦子不好的是我。好嘅係我。我的所謂的信，只是停留在相信有神。我嘅信仰裏邊停留只係話我相信有神，而沒有對神的信心，並未產生對神嘅信心。這不是真正的信。呢個唔係真正嘅信仰。信不僅是靜態的，更應該是動態的。信唔應該係靜態，而且應該係動態嘅。信就應該把自己徹底交出來。信應該係將自己徹底交出嚟。現在我相信耶穌是我的救主，我生命的主。而家我相信主耶穌係我哋嘅救主，係生命嘅主。離開他，我完全無法使自己走出救我。我如果唔離開佢，冇法子令我自己走出我自己嘅救我。信仰耶穌以後呢，我是有了一些的改變。信咗耶穌之後，我又係有一啲改變。在信耶穌以前，喺信耶穌之前，我總是對信仰自己想的很多。我只係對信仰咧想到有好多，但是聖經看得很少。但係聖經睇得好少。信了主耶穌以後，明顯對聖經更加親切。我信咗主耶穌之後，我覺得對聖經更加親切。對神的道也更加飢渴。對神嘅道亦都更加渴慕。這裡說一句題外的話。呢度講一句題外嘅話。我發現我們教會裡很多人都會彈鋼琴，教會很多人都有很多的天賦，很多的優點都會彈鋼琴。我哋發覺咧，教會好多人都有天賦可以彈鋼琴。我很羨慕。我非常羨慕。但是呢，我自己也有一個優點。但我自己亦都有一個優點。我以前呢，很喜歡發現別人的缺點。我以前好中意發現別人嘅缺點。而且發現得很快，發現得很快，好準。現在的我更願意發掘別人的優點。而家我更加中意發現人哋嘅優點。更喜歡去看別人的杯子裡已經有了多少水，而不是水夠唔夠滿。而家我發現咧，杯子裏邊有幾多水，而唔係話覺得佢個杯裏邊應唔應該有幾滿。我想這是神給的智慧。我想呢個係神俾我嘅智慧。信主以後，我更加確信神的愛與大能。
我信主之後，我更加覺得神嘅愛同埋大能，也更能看清魔鬼的詭計與誘惑。亦都更加清楚睇到魔鬼嘅詭計同埋佢嘅誘惑。我知道自己應該時刻提醒自己，我記得時時應該提醒自己，讓神做我的主，讓神作我嘅主。我明白一個人不可能侍奉兩個主。我明白一個人唔可以侍奉兩個主。每當被聖靈充滿的時候，每當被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可以感覺到那種完美的喜樂。我可以感覺到嗰種完美嘅喜樂，只能從神那裡而來，只能夠從神嗰度而嚟。人為的喜樂，呢個位嘅喜樂和魔鬼給的喜樂，同埋魔鬼俾嘅喜樂，都是短暫的、空虛的，都係短暫而空虛嘅，就像飲鴆止渴。就係你嘅飲鴆止渴。信主以後，我更加主動地關心教會的弟兄姐妹。信主以後，我更加主動關心弟兄姊妹，珍惜這種溫暖，珍惜這種溫暖，珍惜呢種溫暖。我想是因為我們心裡的聖靈把我們連在了一起。因為我相信我嘅心靈已經被聖靈連上喺一齊。這種快樂真的是其他的群體所無法比較的。呢種嘅快樂係其他團體冇法子比較嘅。同時我也對以後天堂的快樂的情景有更多的期待。我亦都對天堂嘅快樂有更多嘅期待。信主以後，我也漸漸學會了運用聖經禱告來改變自己的生活。我亦都善用呢個禱告嚟改變自己嘅生活。信主以後呢，也經歷過一些很多的事情。信主以後經歷過好多嘅事情。由於時間有限，在這裡就不說了。喺呢度我就不說了。剛才唱歌的時候，頭先唱歌嘅時候，有幾句歌詞我很感動。有幾句歌詞令我好感動嘅。那裏邊說，講話，神可以讓我們耶穌可以讓我們做一個更新的人。耶穌可以令我哋做一個更新嘅人。他會了解你我的心。佢可以了解你我嘅心。等一下我就要洗禮了。等陣間我就要接受浸禮啦。也就是說，我要宣告舊的一個我已經死去。我就要宣告舊嘅我已經死去啦。我要與主耶穌同活。我要同主耶穌同活。我希望主耶穌與我同在，讓我能活，跟他一個形狀來活出來。我亦希望咧，主耶穌同我同在，等我能夠活出佢嘅樣式，活出新的生命。活出新嘅生命。在這裡我要感謝林牧師和李師母一直對我的牧養。我呢度咧感謝牧師對我嘅牧養。感謝姚傳道和他太太上周帶我去蛙港短宣。感謝呢個姚傳道夫婦喺帶我去蛙港嗰度嚟到短宣。經歷了一次心靈上嘅洗禮。經歷咗一次心靈上嘅洗禮。也要謝謝大家。亦都多謝大家。讓我們把一切的榮耀都歸給神。讓我哋將一切榮耀都歸俾神。謝謝大家。多謝大家。